是均衡的，四是均衡的，也不错。就主力都有，因为练太少。还可以再强一点。虽然说他就是这样继续持续有练嘛，他在国中应该会爆发。许诺瑞就是说什么天才型选手，用头脑在游泳，你无理觉得？而且他动作其实都很厉害，蛮标准的，该做的这样都有做到。现在没有压头，现在没有压头，对啊，等下又开始压了，想到就开始压，真的会不会以后看到他有娃子这样子，一下也在像没有压，看起来是不会了，忘了，是有施压大一点，对啊，感觉他在游要被赶上了，对啊，对啊，要被赶上，加油加油加油。多三分十秒，果然。对啊，自由式怎么突然？哇，快快快快，佑瑞。还好，撑得过，又撑一下又过，还是会。佑瑞加油！会不会？还没，不要流利了，不要流利啦！你的脚没踢。松啦。加速！有机会就还是有，还是有，还是有。两分十秒，三分十秒15，跟我猜的一样，三分十秒15。三分十秒15。